Hello， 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啦，欢迎回到 ABT 足坛的 YouTube 频道啦。最后十场联赛了啦，英超呢就只剩下最后十场联赛哦，能不能去争这个冠军呢？就看我们这十场联赛的这个表现啦。而这一次这个周中的这个对手呢，就是本赛季呢其实已经有交手过三次的这个阿森纳哦。那马上呢就进入本期的这个赛前看点，来聊一聊对于这场比赛的这个期待吧。好了，感谢你呢点击进入本期的影片啦。那如果你喜欢接下来内容的话呢，也不要忘记哦按赞留言，并且分享给你身边同样是支持利物浦的这些球迷朋友们啦。那目前呢这个频道订阅数呢在888，我刚刚看了一下哦，非常吉利的一个号码啦。但是呢我们还是要往这个900的这个订阅数目标呢去前进啊。所以呢如果你喜欢我接下来分享的这些内容呢，那你又是还没有订阅本频道的这些朋友们呢，就可以支持一下本频道啦，去移动一下你的鼠标啊或者你的手指呢，去按下这个红色的这个订阅按钮支持一下这样子啦。那如果你想要看到一些幕后制作啊或者是问答的这些内容啊，那你就可以去追踪一下我的这个 IG 啦。那所有这些连结呢都会在下方的这个资讯栏里面找到哦，所以支持一下本频道啦，按下这个订阅按钮呢还有这个追踪按钮这样子啦。好，那马上呢就进入本期的这个话题啦。我们先来聊一聊呢两队呢上一次的这个碰面咯。那 Carabao Cup 半决赛的这个第二轮呢就是我们上一次的这个碰面啦。那红军呢客场呢2-0呢击败了这个枪手呢晋级到这个决赛啦。那 Diogo Jota 的这个梅开二度呢，我相信呢大家各位利物浦球迷呢都还是记得这个他的那两颗进球的啦。那至于联赛的上一次碰面呢，其实就要推回这个去年的11月的时候呢，主场呢4-0击败了个枪手啦。但是呢那一次呢这个阿德达麾下的这个球队呢，我可以说是还没有成型的啦。那如今这个阿森纳这个状态啊还有表现呢都是相当出色啦。那等一下呢我们在这个五大看点呢，我们还会提到阿森纳的状态这一点哦。所以呢现在呢就进入我个人的这个预测首发11人啦。我们先来聊聊这个对手阿森纳啦。那我认为呢阿森纳这个首发11人呢应该是会保持不变哦。那自从这个一月开始呢，阿德达呢其实就感觉上找到了自己的这个最佳11人哦。拉加塞呢就作为这个单箭头啦。那萨嘎呢还有这个马丁内利呢拉边这样子哦。Odegaard呢就会成为这个攻击中场呢，这就是他们的这个进攻4人啦。那这个右边位呢Tomiyasu呢在本场比赛呢受伤的这个情况下啦， Cedric 呢就是唯一的这个人选呢会去主打这个右边位的这个位置啦。但是那个左边位的这个位置呢，其实 Kieran Tierney 呢也已经回归了一段时间哦，已经取代了这个小将啦，这个Nuno Tavares 这样子啦。那利物浦这边呢，我个人认为呢其实变化也不大啦。那我预测唯一的变化呢就是这个 Thiago 呢将会回归到我们的这个中场位置去取代这个 Naby Keita 哦。毕竟呢在面对这阿森纳这四人进攻的这个方式呢，我个人认为啦有这个双防中呢去维护我们的防线呢才是最重要啦。所以本场呢估计这个提亚哥呢是会回到首发呢，与法比诺呢组成这种双防中的这种战术这样子哦。至于前场三叉戟呢，这个 Diaz Mane 还有 Salah 这个组合呢最近真的是打得非常不错啦。所以呢这个枪手的克星 Diogo Jota 呢估计呢是会先坐在这个板凳席上面待命啦。至于萨拉呢是有没有伤愈复出呢，还是说呢这个伤势呢有没有影响他呢，暂时是没有太多这个消息哦。所以呢我个人是预测他会在本场比赛呢得到这个首发啦，应该呢是没有什么大碍这样子啦。好，那接下来就来谈谈本场比赛这个五大看点啦。那第一点呢我们就聊聊这个枪手最近火热的这个状态哦。自从这个2022年1月1号起呢，其实这个1月1号的时候呢，阿森纳是先是1-2不敌给了这个曼城啦。可是在那之后呢，其实在联赛哦，在联赛里面的表现呢是越打越好啦。而且呢近六场英超赛事呢一共是取得5胜1和哦，已经呢是这个5连胜的啦。那整整呢这个二月里面呢，其实是有3场比赛呢是全部都是胜利的哦。而且呢刚刚结束了这个英超第28轮赛事呢，其实也是在主场呢2-0呢打败了狐狸莱斯特城啦。那自从呢其实这个头号射手哦奥巴梅扬离开以后啊，其实阿德达的这个阿森纳呢进攻火力并没有下降啦，反而是越变越好啦。其实5场联赛里面呢一共就打入10颗进球哦。所以我个人认为呢本场比赛呢利物浦这里呢是非常需要去担心这个枪手的这个状态啦。虽然说呢这个阿森纳这个防守呢其实有些时刻啦还是显得有一些不稳定这样子啦，尤其是对垒沃特福德那场比赛呢，感觉上呢阿森纳这个后方呢是有很多空洞这样子的。但是呢无可否认啊，他们的这个进攻火力呢最近呢真的是非常非常的这个猛烈啦。
然而呢，聊到了这个阿森纳这个进攻呢，我们就不得不提到这个 Bukayo Saka 啦。那这名英格兰边锋呢，是我认为啦，近期呢在阿森纳的这个表现呢非常亮眼的一名球员啦，尤其是对垒这个沃特福德那场比赛哦，取得了这个一颗进球以及一颗助攻啦。本赛季呢，这里的数据呢，26场比赛当中呢，其实已经取得了8颗进球以及5颗助攻哦，而且平均每一场比赛呢，还有 1.8 颗这个关键性传球啦。那联赛里面呢，其实也一共创造出了这个6次绝佳机会啦。其实呢，我个人觉得啦，这个阿森纳呢需要担心的球员不少啊，比如说 Martinelli 呢这个速度啊，面对上 Trent Alexander-Arnold 的这一侧呢是有很大的威胁性啊，而且 Martin Odegaard 呢其实现在呢也已经向大家证明了他这个身价啊，还有最近呢这个作用非常大的这个唯九号 Lacazette 这样子啊，但是呢我个人认为啦，枪手呢最具有威胁性的呢就是这个 Bukayo Saka 啦，本场比赛呢大家就可以把目光呢放在这个 Saka 的身上啦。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聊一下我们自己的这个利物浦啦。那首先呢，我们先来提一提萨拉啦。那上一场对垒这个布莱顿的这个比赛呢，萨拉呢虽然是成功打进了那颗点球呢，杀死了这场比赛哦。但是呢，其实运动战上面的这个表现呢是没有大家所预期的这个好啦，而且呢更是在早60分钟的时候呢就要求换下场这样子哦。据说呢就是受了一点轻伤这样子啦。然而呢，当我在录制这个节目的时候呢，其实我们还没有得到太多关于萨拉的这个伤势的这个消息。也没有说呢萨拉是会缺席本场比赛啦，所以呢我个人是选择比较乐观一点去面对啦，埃及人呢应该是赶得上这场比赛啦。但是呢问题就出现在这里哦，就是如果呢萨拉是赶得上这场比赛呢，或者是呢有一点带伤上阵这样子的，会不会是这个红军迷呢想要看到的这个结果呢？还是说呢如果本场比赛呢即使我们没有萨拉的话，其实也不需要担心哦，因为毕竟我们的板凳席上面呢其实还是有 Diogo Jota 呢可以去打这个右边锋啦，再不然呢我们的这个 Firmino 呢也可以去主打这个中锋呢，把这个 Money 呢拉去打这个右边锋这样子哦，甚至呢我们可以说啦 Minamino 呢还有 Origi 呢都是有这个能力呢去主打这个首发的这个球员啦。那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告诉我本场比赛你们觉得呢萨拉呢应不应该上阵啊。好，那既然我们刚刚提到这个 Jota 呢，那对垒阿森纳的比赛呢，我们还是需要提一提这名枪手的克星啦。近期呢 ，Diogo Jota 呢是被落在这个板凳席上面啦，因为刚伤愈复出呢，而且呢暂时是融入不进这个 Diaz Mane Salah 这个组合这样子哦。而且在这个英超的这个进球数呢，其实一直就是停留在12颗进球啦。目前呢，其实已经被这个 Sadio Mane 呢，还有这个曼联的 C 罗呢，追平了哦。不过呢 ，Jota 呢对垒阿森纳的时候呢，这个记录呢是非常非常漂亮的啦。那利物浦的这个首秀呢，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啦 ？Diogo Jota 呢就是一记凌空射门呢，帮助利物浦3-1呢锁定这个胜局啦。那目前呢 ，Diogo Jota 呢在各项赛事中呢，对垒阿森纳的6场比赛里面呢，取得了6颗进球哦，而且其中2场比赛呢是梅开二度啦，进2球的啦。所以我才说啦，本场比赛呢，如果要是少了萨拉呢，感觉上呢放着 Diogo Jota 上场呢，其实感觉上也还不错、哦，毕竟呢Jota呢就是一个抢手的这个克星啦。那本场比赛呢，我们大家就来期待一下 Diogo Jota 呢能不能延续自己呢对垒这个阿森纳漂亮的这个记录啦。好，那最后一点呢，我们就来聊聊 Luis Diaz 啦。那为何呢我会说这个 Luis Diaz 呢是本场比赛的关键人物哦？最主要的呢，其实这个就是这个阿森纳这个右侧的防守呢是这个最大的这个隐患啦。那日本人的Tomiyasu呢最近是已经受了伤啦，而且感觉呢应该不会在本场比赛呢伤愈复出了，所以呢这个右边位的位置呢就只剩下 Cedric Suarez 这一名球员哦。而且呢 Cedric 的这个速度啊，还有这个防守能力呢，其实如果要跟这个 Tomiyasu 做比较的话呢，都没有比日本人来的好啦。所以阿德达呢也应该不会冒险啦，就是特别把这个 Ben White 呢去拉去打这个右边位啊，然后在这个中位的位置上呢用另外一名球员这样子啦。所以本场比赛呢这个左侧的进攻呢，利物浦的左侧进攻呢就会成为很大的这个看点啦。那迪亚斯这个速度呢还有盘带能力的，我相信大家都是知道呢有多么的好啊。而且上一轮呢对垒这个布莱顿的时候呢，跟这个 Tyrick Lamptey 呢，哇，两位球员呢感觉就好像看到两台法拉利在那里赛跑这样子哦。那本周呢对上这个Cedric 呢，其实很有可能啦，就是这个 Luis Diaz 呢在本场比赛呢大发光彩的时候啦。所以呢我们大家就拭目以待呢，我们来看看 Luis Diaz 本场比赛呢会不会成为全场的这个焦点，或者是全场最佳球员这样子啦。好啦，那以上呢就是我个人对于本场比赛的这个赛前看法啦。那欢迎你们大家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你们的预测比分呢，还有这个预测首发11人啦，你们觉得呢利物浦呢能不能呢打败这个阿森纳哦。最近阿森纳这个状态呢真的是非常火热啦。那利物浦呢这里呢应不应该把萨拉呢放上这个首发十元啦。欢迎你们留言告诉我啦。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欢迎点赞、留言、讲、分享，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啦。那我们就下一部影片再见啦，拜拜。